在虎妞的带领之下，渔船仅仅是行驶了10多分钟就已经抵达了目的地。这时候楚风也已经看到了那些金色的鱼群，和虎妞之前描述的果然是一模一样。卧槽，那究竟是什么鱼？居然长得如此的奇怪！海里面鳞片是金色的鱼，我基本上也都是全了，但是这一种鱼却从来没有见过，也不知道三叔和狗叔他们对这种鱼有没有什么研究。怎么样，咱们还有多久才能到？咱们已经抵达目的地了，鱼群就在正前方的位置，直接在正前方的位置开始撒网吧。好，我立刻去准备拖网。我还真是特别的好奇，你小子说的新品种的鱼究竟是什么品种？上来之后，我们可一定要好好的研究研究。随后三叔立刻去驾驶舱控制渔船和拖网。此时几只小宠物在海里面，那也是相当的敬业，几乎是围成了一个圈，将所有的那群金色的鱼群全部包围在中间的区域。如此一来的话，那些金色的鱼群根本就不可能跑得掉。三叔准备按动机器的启动按钮的时候，还是跟楚风确定一下。小风，你确定鱼群就在前面的位置吗？我现在抛网的话，位置准不准确？楚风笑着点了点头。就在前面这片区域。下一秒就听到机械启动的声音，一张大网瞬间撒入海里，紧接着便是渔船再次的全速前进。此刻楚风已经能够清清楚楚地看到无数的金色大鱼直接被拖网给逮了个正着。时间很快就过去了半个小时，三叔和苟富贵也是赶忙跑过来问楚风，怎么样，鱼全部都抓住了没有？如果抓住的话，咱们是不是可以进行起网了？里面的渔获已经抓得差不多了，现在的确可以起网了，收获的话肯定是非常不错的。好嘞，那我们现在就起网。随后三叔开启起网机，伴随着机器的运作声，很快巨大的拖网就浮出了海面。此时所有人看到拖网里面那金灿灿的颜色时，眼睛一下子就亮了起来。我的个妈呀，好黄好大，这里面的该不会全都是大黄鱼吧？看着有点不像是大黄鱼，应该只是颜色比较相近而已。其实大黄鱼在阳光之下，金色并不是那么耀眼，其实在白天的时候看上去也没有那么黄。所以其实只要是经验丰富，经常捕捞到大黄鱼的渔民，可以一眼看出来这些鱼根本就不是大黄鱼。或许是因为三叔和苟富贵他们实在是太激动了，所以才会将这些东西想象成大黄鱼。你说的也对，在阳光的照耀之下，大黄鱼的颜色的确没有这般金黄。其他的几人脸上也是瞬间就露出了些许失落的神色，因为对于他们而言，大黄鱼那就是最珍贵的海鲜了。看到众人略显失落的表情之后，楚风笑着开口说道，你们可不要失落得太早，如此金黄的鱼，除了大黄鱼之外，我们是不是以前从来都没有见到过？说明这可能是一种全新的品种，说不定这玩意的价格比大黄鱼还要更贵一些呢。对，小风，你说的一丁点都没错，我现在也突然感觉这种鱼的价格可能会比大黄鱼更贵，所以咱们这一网捞上来的可不仅仅是鱼货，简直就是捞了一网金子上来。哈哈，还是狗叔说话比较中听。好了，咱们赶紧把货先卸下来吧，这些新品种的鱼一定要务必保证它们是鲜活的，这样咱们拿到市场上的时候才能卖出一个更高的价格。好嘞，这些事情就交给我们吧。楚风来到船头，搜索起了更珍贵的海鲜，不过看了半天之后却并没有太好的收获，也只能作罢。时间很快就过去了2个多小时，这时候渔船上所有的货物都已经处理完了。三叔有些忐忑地走过来说道，终于整理完了，说实话，我现在心里还是有那么一丢丢的忐忑，也不知道这种鱼到底值不值钱，又是什么品种，会不会是一些受保护的鱼？嗨，管它呢，以前从来都没有见过这样的鱼，说明应该不是受保护的吧，咱们回去问问就行了，如果是受保护的，咱们再给它放回去。也对，你小子这么说的话，那我心里可就踏实多了。那咱们现在去什么地方？是直接回咱们县城那边，还是说随便找一个码头把这些东西给处理掉？距离回家其实还有很长一段路程的，其实他更偏向于随便找个码头，把这些船上的渔获全部都处理掉。楚风思考了片刻之后也开口说道，现在距离咱们那边的码头还远着呢，要不我就给白洁打个电话，反正距离他们那边也够近，看看白洁认不认识这种鱼。对，就是把那个白洁给忘记了。说起来那个白洁好像对你有点意思。你可别乱说话，三叔，我对我们家阿秀可是情有独钟，无比专一的。行，知道你对阿秀一往情深，我这不也是跟你开个玩笑吗？